It's me, this guy. 是我，这个男人真够丑的。Ugly you are. 2018纽约出租车司机日历上市，今年的模特来自于7个不同的国家，他们希望能让你这一年开怀大笑。创作日历的人说，2018年的版本可能是他们迄今最棒的作品，而且涵盖了一系列在公开场合拍摄相当需要勇气的作品。路人会经过观看以及拍照，所以这些司机会来到拍摄现场，而且拍摄结束后他们个个都是模特，真的很棒。这些模特年龄不同，身材和背景也不同。2018挂历展现纽约多元的男女出租车司机更富有个性的一面，刚好赶上夏天，你会看到丹尼那令人难以抗拒的目光，还有喜欢鱼与熊掌兼得的塞普坦博哈桑先生。Oh my god！我们会想好两三个拍摄地点，然后我们会衡量每位司机有多自在以及有多调皮，试着依照他们的个性量身打造出场景。有奇缘能相聚，死也无悔。我怎能有些人天生就有明星光环，例如自称是 K 歌之王的封面人物亚历克斯王，即便他们只是小有名气。It's difficult to let everybody. 要让每个人都记得你、认识你是很难的，对吧？要让大家都认识你，你就得当个总统。我是一个小小的司机，所以有些人知道我，我已经很开心了。但是如果能有更多的纽约客和观光客知道他，他也不反对。我会给所有的乘客看，我在出租车日历上。而且我是封面人物亚历克斯王。美国之音记者拉蒙泰勒纽约报道。